是一个 command button， 好，一个 button， 拖拉过来之后的话呢，这边名称我改名叫 btn01， 上面本来名称叫 button， 我把它改名称叫做 test， 好，这个属性里面有个 test， 改成确定，那再来输入您输入的姓名为，好，这个的话再加一个 label， 好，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就把 label 放进来，那名称的部分的话我改一下，改成 lbl name， 好，这个名称。那最后呢，我把它 run 起来的结果，你按执行之后呢，它就会帮我执行在那个浏览器上面，所以这边它会自动叫 IE 起来，不过我有的时候会把那个预设浏览器改成 Chrome， 因为有时候感觉 Chrome 跑得比较顺。那名称这边，比如说我在输入那个 TERRY， 按下确定之后，你可以看到底下就会自动怎么样呢，秀出上面的名称，也就是说呢，我的程式只有写一行，这一行就是说呢，当我按一下这个确定的时候，会触发一个事件，这个事件呢就是这个 button click 事件，当这个 button 被点击的时候呢，那我就会把这个里面的 text box 名称呢再写到 label 里面去，好，所以底下这个 label 也会变成跟上面一样的名字，并且呢改成红色的字。那上个礼拜呢，最后我把这个地方稍微复习一下，我把它关掉一下，特别重要。你 run 起来之后，浏览器会执行，因为我们是一个网站，互动式网站，所以关闭之后的话，你还要再做一件事情，就是请各位，在上面这边有一个停止的按钮，如果说你按下执行之后呢，假如你把浏览器关掉，有的时候它不会停止，那你这个时候就一定要确定是不是停止状态，如果已经像我刚刚已经把浏览器关掉，它会停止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那刚刚的程式码，主要就是两行，这两行的话就是把后面的有没有这个 TST name， 就是 text box 里面的名称，点 test 把它丢给什么 label 里面去显示，然后颜色的话呢就是一个什么呢，label 的名称，label 上面那个我显示的这个 label 就是这个东西，它的颜色，点 false color 就是它的属性，点 false color 呢等于什么呢，等于红色，那红色表现的方式呢，你可以从 system 里面直接去找到有一个叫 drawing 的类别，里面的话会有个 color， 应该是一个套件，套件里面有一个子套件就是 color， 有一个颜色，那你要怎么指向，其实有的时候呢，在那个 .NET 里面的开发环境，它会自动告诉我们，其实颜色呢可以从什么 system 里面去找到，那非常方便，我想这个是上个礼拜呢一个开头，了解一下开发的环境 ，OK， 那这个部分呢，我想各位也先稍微再把它做一个复习，这个环境。那等一下呢，我会针对第一章因为我们第一章有一些基本要了解的概念呢，等一下再跟各位说明一下。画面先还给各位。